像你即擺當一邊食肉粽，一邊想看阮在地新聞，也閣有一群人咧無閒食蚵啊。這是嘉義縣啊5日節攏有白龍船的比賽，今年第40年啊。東石港口不但有比賽，這個廟司啊，東石先天宮今仔日真慷慨，捧出15000碗蚵仔糜免費，請大家享用。大家攏知影東石啊，這蚵仔食起來真好食，所以要來試看覓。另外，閣一個所在你看。這個日頭遐爾大，即馬是咧徛西瓜條，無毋對。這就是啊，屏東縣佳冬鄉啊5日節這個趣味活動，1000粒的西瓜，看上有摘雕來來採好好。午時一個口，民眾跍落來買採土開西瓜。每一粒大西瓜邊啊，圍3-4個人想辦法買採西瓜，並規步區總算甲全部西瓜攏採起來。1000粒西瓜佔領大條路，看起來真壯觀。有誒閣特別甲西瓜西裝打扮，裝頭甲真古錐；有誒打扮做豆子西，有誒是變做夏威夷女郎。有西瓜原鄉名聲誒屏東縣佳冬鄉，肉粽節補菜技能是舉辦採西瓜活動。今年我們擴大辦理，我們就用1000顆的西瓜來辦理這樣盛大。採西瓜真好耍，像真濟民眾參加。同款熱鬧滾滾誒，閣有來到嘉義縣的東石鄉，甲大坑的新鮮蚵仔倒入去大鼎內底。透早工作人員就開始無形試試佇咧煮蚵仔糜。糜內底攏是蚵仔，就是今日食無夠開，看路口真濟人佇咧排隊，攏是等要食這一味。差不多7點外就到位。為着食這蚵仔糜，透早達7點就來這東店，食到這肥嘟嘟的蚵仔，大家攏食甲嘴笑目笑。還是東石的那個蚵仔最新鮮，最鮮甜，好好吃哦。嘉義縣5日節白龍船比賽舉辦到第40週年，當地著名的東石先天宮捧10萬碗的蚵仔糜免費請大家吃。咱今日準備1900斤，大約佇個12000碗至15000碗的蚵仔。標會派50位技工準備在地的美食料理招待遊客，和民眾度過歡喜的5日節。